同居对你而言有什么好处跟坏处？好处也不是做家事啊，合理吧？什么都不做，我们省和另外一方。可以做家事，当然想什么都不做，分一点。欢迎收看闹事频道，我是老公，大家宝宝。影片时间我们今天分享要再开启小铃铛，每周五晚上6点准时更新影片，大家记得。我们今天主题是什么？同居。婚前有没有性行为？可以。好，那就好。好，我们今天访问到这边结束了，耶。男女朋友是有必要同居的吗？它不见得是一个必要。如果你真的有想到要结婚，我觉得同居可能或许那叫试婚嘛，对我。觉得有一点，每一对情侣都会遇到，在没有住在一起的时候，偶尔吵架，住在一起常常吵架，更容易冷战。真的。虽然在同一空间，你不道歉，我不道歉就冷战。但是住在一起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在对，感情的密集度会更高。最后变得很容易腻，除非目标性是一致的。你在分开住，做什么事情顶多报个备，可是同居之后你会发现你有很多事情是不能做，到后面都变成情报人员了。同居还有什么坏处？不能偷吃。对，生活习惯会不一样。对啊，好处剩下一个，打炮，随时随地。我们看看今天的女生，她们认为同居的好与坏是有到底是什么？对，那我们看下去喽，拜。拜。Hello， 你好，怎么称呼你？我叫 Vivian， 好，今年几岁？37，哦，没有惊讶一下。离婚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这边有一位离婚的。在你还没结婚之前有同居过吗？有同居对你而言有什么好处跟坏处？好处也不是，比较有人可以帮忙做家事啊，合理吧？可能出去晚回家就不用送我回家，他还要自己回家。这么少？我觉得蛮少。缺点，如果吵架在同一个空间里，互相看都很讨厌。最后都会冷战收尾吗？我觉得大部分，要么就冷战，要么就是两个人推挤。我觉得还会去哪里啊？跳到房间去这样子，干嘛要推挤啊？我觉得如果生活方式不一样啊，所以你们同居的时候遇到最多的问题是什么？我不洗碗。真的啊？真的啊？这是离婚的第一个点？没有啊，吓死我！很累积，但是我觉得有可能。清洁队的，我没有倒过垃圾，没有洗过衣服。你觉得你是公主病人吗？我不是啊。你现在是自己一个人住吗？跟我妈妈。哦，那难怪啊。他都八卦啦。我不喜欢自己住，他没办法自己住。就是夫妻相处到最后，其实都是想法或相处不变。在干嘛？你要回到梦想。他睡醒了，他睡醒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他刚刚在睡觉啊。你还记得你刚刚在问什么吗？我们就以同居这样子的点，婚前跟婚后不一样的有哪些？婚前很容易就你今天怎么不陪我，就是比较无聊的事情。婚后我觉得孩子的教养，你现在有小朋友吗？有。当初一开始要同居的时候，谁先提的？好像自然而然。出发点是什么？他可以载我上班。他推荐要工具人。没有，他就自己矮啊，我花懂。同居到底会建议或不建议？我们确定要同居，是因为我们真的有结婚的打算。那如果你只是谈恋爱，我是觉得还是不要保持自己的个人空间。因为我有很多朋友最后同居都是可能男友可以帮忙分担，而最后没多久就分开的话，其实房子啊怎么办啊，那很难看。情神容易送神吗？这倒是。那我走吧，你们自己求行者啦。好，拜拜。Hello， 你好，怎么称呼你 Carrie， 今年几岁28，有交过男朋友吗？有，现在有吗？现在没有，我结婚了。啊，你结婚？你跟你老公结婚之前，你们有同居过吗？有，我只有交过他一个男朋友，疫情的关系，所以他就先来住我家，然后就后来就顺理成章。但是有结婚的规划，所以你们一开始在同居，你有想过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？可能习惯不同吧，会限制我要早点睡觉之类的。所以你一开始会不习惯吗？对，蛮不习惯。不好的地方有哪些？没有完全个人的空间，想什么都不做。你想什么？他会就是可能做家事啊之类的，觉得自己是很废。缺点我觉得就是生活习惯。好处，因为我们有养狗，会比较常会有人可以照顾。这是利用吧？可是你们两个一起出去玩的时候，不是也没人照顾？对，就会丢给我爸爸。好处可能对我来讲比较好吧，因为他就是比较爱做家事，比较爱煮饭，对，一直会有人陪伴吧。你们会因为这样子火花变得比较少吗？那一定是会啊，没有什么新鲜感之类的。觉得是看想要追求的未来，或是想要追求的感情状态。没有住在一起的时候，反而更常沟通，每天都一定要有这时间是讲电话的。但是如果住在一起，不会一个特定的时间一定要做这件事情。还没同居前跟同居后最大的差别是什么？自由度吧。没办法偷吃。偷吃东西吧。就可能变成说你做什么事情都要顾及到对方。
你认为在婚前的时候同居是有帮助的？觉得是蛮需要的，因为那时候才会真正了解自己。你会建议要同居还是不同居？第一任就到结婚了，羡慕。你也有结过婚哦，他只是离婚而已。你干嘛就说不要同居吧？开玩笑啦。哎呀 ，Hello， 你好，怎么称呼你？叫凯西，海凯西，西今年几岁？ 30，现在有没有男朋友？还没有，你是一个恋爱脑的人吗？不会，很理性，你交过几任？ 1-2任，你曾经交往的对象有同居过吗？没有，你有考虑同居过吗？我不会觉得有必要，一起出去玩就可以知道很多，我会觉得在一起就在一起，应该是结婚正式的那种在一起，那你前面交两任干嘛？真正正结婚在我才会觉得说我们应该住在一起。有太多生活习惯是不一样，结了婚才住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我们两个怎么会差这么多啊？哦，我们已经订婚之类的，有种因为有这样子的传统观念，到我真的订婚结婚后，才发现这些问题，你要在一起。这历任啊，你们是有互相到对方家里吗？没有，有过夜过吗？过夜跟同居两回事，因为过夜的时候会不知道对方的真正的私生活是什么。你觉得坏的地方是什么？生活作息啊，厕所只有一个之类的，可能我想晚点回家，或者你还想要一个人瘫在那边看一部你喜欢一样啦的剧，，就会没有自己的自我空间啦。对同居的好处有什么？是关系更紧密吧。你想依靠，想要挑开抱哦抱，一方想要什么都不做的时候，另外一方可以做家事，帮忙，需要的时候就在旁边。所以还是利大于弊啊。心理层面来说，对啊，所以你会建议到底适不适合先同居？我不会建议，但我也不会不建议。你觉得 OK 就 OK，对人才是重点啊。人怎么样男生会吸引你？你吧，你们两个都贴在一起啊。你们两个在访问我这样子，算是顾家吧，孝顺，我觉得孝顺好，为什么孝顺很重要？代表他父母家人做什么，他都会去听。那像妈宝不一样，家人有什么事情，他就去做，我觉得蛮合理的啊，不能把对家人的关爱多于对我的关爱。哦，摆在第一个，这个是恋爱脑的行为哎。是啊，对你觉得10次里面回去找爸爸妈妈只能几次？ 3-4次。那恋爱脑，恋爱脑。OK， 我知道了，找到一个真的适合自己的那台就比较重要对对对。对拜。 ，Hello， 怎么称呼你？今年几岁19有没有交过男朋友？没有没有人追求你吗？没有你有喜欢过人吗？也没有，你没有喜欢过人？因为我们学校基本上都是女生。你有男生朋友？没有，你会不会很想要交男朋友？有啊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去认识所以是有玩交友网站。交友软体啊？不好意思，他是那个老一派的，他在讲交友网站。玩你的同学之前有没有交男朋友？这个讲，你们都会问什么问题？你们相处的怎么样？怎么认识？怎么在一起的？他们有同居吗？没有啊，你交男朋友会想要同居吗？法师房租还要自己付，没有经济能力，然后可是还要这样子住。假设你有经济能力，我们两个在一起好了，我们就在外面去租个房子，一起去看看房子，好不好？我们在一起很久了，自己什么时候你都忘了？不好意思，记忆力不太好。我觉得太快，要多久之后你才会考虑到要同居？我2年。哇，这么久哦！跟你提出同居这个要求，你会同意的理由是什么？不同意的理由是什么？就是经济能力，住在一起会比较别扭，可能还有很多习惯没有被对方知道。我只是需要自己的空间，好处会有什么？见到的时间比较多。住在一起的话，就可对以说要去哪里玩，也不用说传个讯息，然后他可能隔很久才回，好处比害处多啊！干嘛要排斥同居？就他自己太小，排太小。你喜欢男生是什么样的男生？有才华。排华就是我们两个的专长，真的。真的可以。哦，你会弹？我会琵琶啊。哇，高啊，看得顺，话89的多可以找话题，我可以跟他聊。先找一个来交再说。拜拜。结束了。结束了，今天的总结是什么？女生觉得同居多了一个帮佣。为什么女生都会认为单身都会做家事？我可以认同，就是我们婚前去同居，但我觉得在情侣的情况下，还是不要同居，彼此有自己的生活的空间，可能会对于感情来讲会更好。可是有时候真的遇到的时候，不见得是这样想。那当然了。刚好你们正在很甜蜜的时候，哦，好像可以所有很多男女之间的决定都是在非常甜蜜的时，那个时候是盲目的。也许问男生的时候，问男生也有很多问题，女生不做事，对，相信绝对会有男生或女生自动自发去做这些事情，没有说谁帮谁。没有，就不要把他做的所有一切当做理所当然。如果要理性一点的话，不要在你还没决定要结婚前的时候先同居。可是如果你没有那么理性的话，我爱你，你爱我，那你们就去试试看，才会知道说，说不定你们也许会往好的方向走，也可能会跟我们今天访问遇到一样的问题。补充一下，爱喜有感恩就是同居吧，爱出去外面没获得，千万不要同居。下期再说了，拜拜。